想要开豪车，我想要赚大钱，我想要实现一千，先对话筒吼两遍，我想要数钞票，我想要开超跑，我想要你不要想这些，只准我永远比你屌，我想要五个亿，用什么补身体，不想没出息，要走出去再去当个什么书记，我想要范冰冰，然后再天天亲，然后让李晨当我趴着再再送他的好事业。你说你转不转，我问你转不转，只要一个不转身，所有评委都要被我砍，你问我敢不敢，有什么敢不敢，放开让你想都不敢想，还他妈怎么当老板，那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，什么是强，什么是弱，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，能够听懂这首歌的人肯定不傻，我发现唱我歌以后你们从来都不听，改变我的策略，马赛蜕变成老鹰，转着手来废物不留退路，一直精良队伍让你充分定位我的一个良心，不丧妈的 fucker rest on my mind， 这感觉棒到不丧废话之伤害，解开牛的一旦晃弄大的伤害，所以衣服大量的房子要买。